2026年6月21日常年期第12主日，福音，你們不要害怕那殺害肉身的。恭讀聖馬竇福音10章26節至33節。那時候，耶穌對宗徒說：你們不要害怕他們，因為沒有遮掩的事，將來不被揭露的；也沒有隱藏的事，將來不被知道的。我在暗中給你們所說的，你們要在光天化日之下報告出來；你們由耳語所聽到的，要在屋頂上張揚出去。你們不要害怕那殺害肉身而不能殺害靈魂的，但更要害怕能使靈魂和肉身都陷於地獄的那位。兩隻麻雀不是賣一個銅錢嗎？但沒有你們天父的許可，他們中連一隻也不會掉在地上。就是你們的頭髮，天父也都一一數過。所以你們不要害怕，你們比許多麻雀還貴重呢。凡在人面前承認我的，我在我天上的父面前也必承認他；但誰如果在人面前否認我，我在我天上的父面前也必否認他。上主的話。你們不要害怕他們，因為沒有遮掩的事，將來不被揭露的，也沒有隱藏的事，將來不被知道的，我在暗中給你們所說的，你們要在光天化日之下報告出來。你們有耳所聽到的，要在我頂上張揚出去。凡在人面前承認我的，我在我天上的父面前也必承認他。但誰如果在人面前這段福音告訴我們，不要怕迫害和別人的眼光，因為天主最終會把真相顯露出來。人最多只能傷害身體，卻不能奪走靈魂。最重要的是不要失去與天主的關係。天主連小麻雀和我們的頭髮都照顧，我們在他眼中非常寶貴，所以不要害怕。願意在人前承認耶穌的人，耶穌也會在天父前承認他；若否認耶穌，他也會否認那人。天主，你引導我們，永不止息，求你幫助我們永遠敬畏愛慕你的聖名，並常能穩立於你的愛內。因你的聖子，我們的主耶穌基督，他和你及聖神，是唯一天主，永生永王。阿們。